俄罗斯外交部22号宣布将大规模驱逐德国外交人员，并称此举是对德国大规模驱逐俄罗斯驻德外交人员行为的回应和效仿。俄乌冲突以来，俄罗斯和德国的关系急转直下，是什么原因导致他们从关系紧密的伙伴反目成仇？与俄罗斯闹掰又将给德国经济带来哪些隐忧？来看看报道。俄罗斯外交部在22号的声明中称，鉴于德国当局决定再次大规模驱逐俄罗斯驻德国外交使团的雇员，此举肆无忌惮地破坏保护包括外交层面的整个俄德关系。俄方对此表示强烈谴责，决定效仿德国，对等驱逐20多名德国外交官，并限制德国在俄外交使团的最高雇员人数。上月25号，德国《焦点周刊》引述消息人士的话称，德国外长贝尔伯克计划宣布将约30名俄外交官列为不受欢迎的人，并驱逐出境，理由是他们涉嫌利用外交身份非法获取政治、经济、军事和科学信息，并用于破坏活动和传播虚假信息。俄德上一次大规模互相驱逐外交官是在1年前。去年，在俄乌冲突爆发后，德国驱逐了40名俄国外交官，俄方也宣布对等驱逐40名德国外交官。加上这次双方互相驱逐约30人，外界估计俄德双方外交使团人数仅剩下此前的一半，外交管道的缩小不利于两国沟通。俄国家杜马国际事务委员会主席列昂尼德·斯卢茨基批评，德国越来越追随美国在双边对话中复制着最不具建设性的措施。柏林大规模驱逐俄罗斯外交官的做法将使已不友好的双边关系复杂化，滥用驱逐外交官杠杆只会导致仅存的一点俄德关系持续恶化。德国外长贝尔伯格在前不久呢，还曾经说过，我们正在一场与俄罗斯的战争之中啊。这个话呢，后来被饱经的批评，但是呢，在很大程度上也透露出德国的外交决策部门，尤其是德国外交部的一些内心的一些想法。近期，俄德两国爆发激烈的口水战，受到国际社会关注。双方的用语都十分尖锐。德国防长皮斯托里乌斯20号接受德国电视2台采访时表示，他认为如果乌克兰武装部队为切断俄军后方供给线，在俄罗斯领土上实施军事行动是完全正常的。皮斯托里乌斯声称，只要城市、平民和贫民区没有受到攻击，这是可以接受的。俄罗斯联邦安全会议副主席兼军事工业委员会第一副主席梅德韦杰夫在社交媒体上怒斥，德国防长不加思索就随口说出一些关于对俄罗斯领土实施军事行动的话。梅德韦杰夫态度强硬地表示，那位想要攻击俄罗斯的德国人需要做好俄军在柏林阅兵的准备。俄罗斯卫星通讯社指出，梅德韦杰夫此话是在提醒皮斯托里乌斯1945年的柏林阅兵式。纳粹德国2战战败后，当时攻占德国首都的苏联军队在柏林废墟之上举行了胜利后的首次阅兵。令人不胜唏嘘的是，自冷战结束和两德统一之后，俄罗斯和德国建立起战略伙伴关系，两国关系曾度过较长一段时间的蜜月期，被认为是俄罗斯和美西方阵营里独具一格的风景线。科尔任德国总理时，曾在1996年之中3次访问俄罗斯，在国际关系史上极为罕见。而施罗德更被认为是普京的铁哥们儿，他首次邀请俄总统到德国联邦议会发表演讲，被认为是2战后俄德和解的重大举措。普京当时用带有东德口音的流利德语发表演讲，成为俄德关系史上的经典一幕。尤为值得一提的是，默克尔执政时期，他强力抵制格鲁吉亚战争、第2次橙色革命、伊朗核问题、叙利亚危机、克里米亚入俄等诸多事件的负面影响，与俄罗斯保持了西方国家中最佳的双边关系。默克尔也在危机时屡屡劝和促谈，促成明斯克协议的签署。此外，默克尔主导的德国政府也不同意格鲁吉亚、乌克兰等国加入北约，阻止北约东扩，避免刺激俄罗斯。同时，德国政府将长期经济战略绑定俄罗斯能源供应，推动北溪等能源合作项目，为德国经济赢得了发展的黄金时期。然而，在默克尔卸任后，俄德关系急转直下，经贸数据直观反映了两国关系的急速倒退。德国统计局的最新数据显示，德国作为欧盟第1大经济体，与俄罗斯的贸易额持续下降。今年2月，仅有价值9亿欧元的商品从德国出口至俄罗斯，较1月减少近15%。
与去年同期相比，出口额下降60%，进口方面更是不乐观。2月，德国从俄罗斯的进口比1月份下降了67%，仅为30亿欧元。分析认为，俄德贸易额的骤减主要是由于北溪天然气管道被炸毁，以及追随美国对俄实施能源禁运。德俄之间的经济相互依赖关系原本是相当密切的，德国和俄罗斯的经济是一种互补的结构啊。比如说俄罗斯的能源，包括石油、天然气呢，大量的出口德国，那德国的高端制造品呢，大量的输往俄罗斯。值得一提的是，德国政府甚至在北溪管道被炸毁后忍气吞声，即使在美国著名调查记者西摩赫什发布关于北溪管道爆炸的调查报告，揭露美国政府就是幕后黑手之后，德方仍没有采取行动。有德国媒体直叹，切断与俄合作令德国经济体系有崩溃危险。没有俄罗斯天然气的供应，德国不得不以高出数倍的价格从美国和挪威进口天然气。不仅德国天然气价格成倍翻番，德国工业也面临风险。由于燃气供应没有保障，德国钢铁巨头安塞勒米塔尔公司不得不宣布将德国工厂的产能减半，并将高炉拆卸后运往美国德克萨斯州。德国南德意志报感慨，美国这哪里是在打击俄罗斯，分明就是在打击盟友德国的经济。观察指出，舒尔茨政府与俄罗斯的关系不断走低，一方面是因为后默克尔时代的德国政坛的战略自主意识严重萎缩，总理舒尔茨无法有效整合联合执政的红黄绿三党的势力，更将外交部长的职位交予绿党的贝尔伯克。德国长期的外交战略被打破，外交方针处于左右摇摆之中，无法有效维护国家利益。此外，由于俄乌冲突，美国强势介入欧洲事务，在美国的压力下，德国外交进一步倒向美国。中国社会科学院欧洲研究所国际关系室主任赵晨向深圳卫视分析，德国对美国的依附关系逐渐强化，美国则借机加强对德国的控制。例如，与特朗普宣称要从德国撤军不同，拜登将在协调盟友对乌军援的总部基地设在德国拉姆施泰因空军基地，这无疑是将德国绑在了美国的战车上。在这场俄乌冲突之后呢，舒尔茨说出了德国要进行时代转折，就认为这个时代已经变化了，由一个原来注重经济相互依赖的时代转变为一个安全优先，转变为一个要警惕和防范自己的各种安全风险的这样的一个时代。那在如此的情况之下呢，实际上德国和俄罗斯之间的关系呢，不可避免的极度的恶化了。